我这视频的更新速度呢稍微有点慢，我俩在广州修完车，在福建趴了2天窝，终于找到货了。上午我们在厂子门口等着排队装车呢，我们是排了个2号。早上起来了，1号车进厂子开始装车了，这中午边呢还没出来呢。看这情况，上午我俩是装不成车了，估计得等到下午了。这又到喂肚子的时间了，这边中午的天气呢是又闷又热，这热的饭菜呢是一点都不想吃。不行了，今天我俩呢就做一点凉水面。这个凉水面呢还是我俩今年第一次吃呢。每次吃面条呢，我都是自己和一点面，然后用这个利人面条机压面，压出这面条啊，真的是口感老好吃了，又爽滑又劲道。和面的时候只需在面粉中加一点盐，增加面的韧性，然后倒点水和成偏硬点的面团，醒个1-20分钟就可以压面条了。自己做的面条干净又卫生，而且没有任何的添加剂，想什么时候吃就什么时候吃，真的是特别的方便。面条压好了，过来2遍凉水，我又炸来个花生米，又做来点鸡蛋酱，再搭配上咱家这个小咸菜，这简简单单的一顿饭呢也就做好了。我用这个面条机一共有5种粗面模式，链接我就挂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小黄车了。利人的老品牌，值得信赖，想要的姐妹们去拍吧，质保1年。我家强子呢，这吃着饭呢，这也可忙了，一边吃饭呢，这下面一边还打着游戏。今天这游戏啊，他可算玩过瘾了，一下子呢玩了1天，一直到晚上的9点钟，我们才进院开始装车。今天这次装车还挺麻烦的，把车上的花篮立柱全给拆了，又把高栏车呢给拆成了平板车。这幸亏是晚上，要是中午这会儿拆这个啊，指定又得中暑了。我俩在广州修完车了，找来下午的货，中间呢订了1片货，定金已经付过去了，准备去装车了，不知道啥情况呢，人家又给我们退了。还有1片货呢是回我们老家的方向走的，这上面呢也没有标价位，这强子呢就打电话给人家谈拢价。这价格谈拢好了，这准备去下单了，这货被人家给抢走了。这个别的跑车的咱也不知道人家咋想的，你起码呢知道这一吨货多少钱，是赔钱是挣钱，你了解价格了你再去定。这上面呢人家一个价位也没有标注，你直接就抢了。就这情况，想在广州找到货呢估计有点悬。这强子一脚油门呢空放了将近200公里，把车开到福建来趴窝了。车上没货，我俩又睡了个自然醒，睡到了快8点钟才起床。起来后还是老样子，强子又开始继续看手机找货。我车上这个小床盖从家里面出来到现在有5天了，也没有换。现在这天气呢有点热，再说又经常在车上做饭，这小床盖呢得勤换。这个小床盖实际款呢90宽2.2米长，机洗手洗都可以，不起球不掉色不缩水，一共有13个花型。车里面家里面还有沙发上，只要符合这个尺寸的都可以用，链接我就挂在下方小黄车了。还有谁没有拍这个小床盖的姐妹们去拍吧。女人和没有女人她完全是不一样的，一个人跑车没时间做饭，只能吃路边餐，有时候呢找不到饭了，只能吃泡面。这个桌子是专门为咱跑车的卡友设计的一款桌子，电磁炉折叠升降桌，上面带个电磁炉1300瓦的，在车内做饭没有明火更方便，有3个档位可调高低。夏天天热的不想在车里做饭呢，把电磁炉桌拿到下面插上线。电磁炉桌没有明火，刮风也不怕，1300瓦的大功率，做饭也特别的快。主要的是电磁加热，无明火，隔着报纸烧水，报纸不着火。卡友们在驾驶室做饭，再也不用担心安全隐患了，还可以无人免看管烹饪，服务区去洗漱一下，回到车上早餐就自动煮好了。好呢，哪里都能塞得下。车内使用无明火更安全，车外使用大火烤一下。修完车了，我俩找了一个路边停下车。这个道路呢，我们去年在这停过一次车，这边呢还挺干净的，过往的车辆呢也不怎么多。广州的天气，中午这段时间呢，差不多室外温度有个30多到40度，这天气呢老闷热了，这树叶也是一动不带动的。我这头发从家里面出来了，到现在好几天又没洗了。我这个发质呢不怎么好，遗传性的细软趴，时间长了不洗呢，就有点往头皮上贴。这边的气温高，我这个小水桶里的水啊还晒得挺热乎的。
下车来把头发来洗一下。我洗头膏一直用的这款洗头膏呢是天素牌的，洗完的头发呢特别的顺香，而且特别的蓬松，控油去屑效果呢也是特别的好。拍一发三的，有洗头膏，有护发素，还有沐浴液。夏天到了，洗澡的时候也多了，用沐浴液的时候自然而然也就多了。这款好用的洗头膏链接呢，我就挂在这个视频下方的小黄车了，想要的姐妹们去拍吧。这看货看到傍晚了也没有看到合适的，这强制说不行，再挪挪窝吧。正好呢，路过我姐上班这一块地方，这好长时间没见我姐了，还挺想我姐了。再给我姐打电话，让我姐又过来了。我们3个人说了会儿话，聊了会儿天，我和强子呢又去找新的趴窝地了。这路上跑了2天，傍晚的时候到广州卸货地了。这上午9点钟开始卸车了，强子在车上面搭把手，帮忙挂钩卸车。我这上午闲着也没啥事了，我们这做饭车呢，经常在里面做饭，烟熏火燎的。要想车里这卫生干净呢，必须得经常的打扫。正好这次卸车的大门口边上有个水管，可把我给乐坏了。今天上午起来后，就把我后边这个小水桶呢给它加满了。我每次打扫车里的卫生呢，都是先用油污净把整个内饰脏的地方呢给它喷一喷，然后再用湿的抹布给它带2遍。再把车上这个脚垫呢，用油污净也给它喷一下，再用血刷子给它刷一刷。脚垫刷干净了，放这个车上，让它先晾一晾。车里的卫生都打扫干净了，最后一步呢，给这个车再做一个保养。把这个车部的仪表盘啦，往这个工作台上、仪表盘上，还有塑料部分的地方都给它喷一喷。干了以后，用抹布再给它带一下。工作台上有白印的，一喷呢就没有了。全部喷完了，这个工作台呢焕然一新，显得也油光锃亮的，跟新的一样。这个仪表盘啦，我就挂在视频下方的小黄车了，想要的姐妹们去拍吧。大车小车都可以用，家里的皮革沙发也能用。这上车饺子下车面，这每一趟出车路上跑到第2天呢，我俩都包点饺子吃。强子不喜欢吃肉馅的，每次包饺子呢必须是素馅，还得是韭菜鸡蛋馅的。这原先吃饺子呢都是韭菜鸡蛋馅加火腿，现在这段时间呢我都是放来点磷虾肉。这个磷虾肉是去头去尾去皮的纯虾肉，蛋白营养含量也比较高。这前一段时间我在家里边没有出车的时候，给孩子们做了几次磷虾肉的馅饼。这我家孩子说，这个磷虾肉做的馅饼呢，要比火腿馅做出来要好吃，一个小孩呢都能吃3、4个。这一趟我俩拉了个走全程高速上广州的货，这走高速呢就是好，这路上呢也比较好走。从和面到做馅料，这1个来小时呢，这饺子就包好了。饺子包好了，我们就近呢进服务区停下车，也就开始煮饺子了。我包饺子做馅料里面这个磷虾肉一袋呢是100克，总共到手呢是8袋。收到货了可以免费试吃2袋，不好吃了其他呢可以退回来。链接我就挂在下方小黄车了，想要吃磷虾肉的姐妹们去拍吧。收到货了，冰箱里面冷冻保存就可以了。这饺子煮好了，我俩呢也开饭了。等过吃过饭呢，还要继续向前出发。这就是我们的卡车生活。进来的家人们记得点个红心加关注哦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也不知道我家强子去哪儿了。妈呀，半天没找到强子，这家伙在这呢，在这个车底下蹲着呢。给看他在这干啥呢？这瘾多大？看我家强子在干啥？妈呀！你们看懂这个打啥了吧？30多岁的人了，在这打游戏呢，这家伙可挂劲了。那小时候要上学好好学习的话，还用跑大车吗？真挂劲儿。特别闷，特别热，然后这会儿外面还稍微好那么一点啊，就是有太阳的地方肯定特别晒，然后没有太阳的地方，像那个下面可凉快了。然后今天呢，再来介绍一下，就是我穿这个小背心儿，冰丝背心儿特别的舒服，家人们，不管你是横弹还是竖弹，上弹下弹啊，都是可以的。9块8，男女有男的有女的，女的是这种圆领的，男的是 V 领的啊，强制穿的男的。链接我就挂在视频下方的小黄车了，想要的姐妹去拍吧，就9块8，真的老实惠了啊！广州修完车，我俩空趴了200公里来到福建，这又趴了1天窝，也没有找到合适的货。现在这货运行情呢，真的是走到哪哪趴窝。
想找一车合适的货，使出洪荒之力也不好找呀。又该到喂肚子的时间了，这室外温度呢至少有40来度，在下面做饭嘛，这都能晒秃噜皮。在车上用电锅做饭嘛，这现在呢夏天停车时间长了，用电量比较高，还有冰箱，还有手机，还有上面空调开着，这电呢也不够用。这我在车上开着顶式空调，用着燃气灶做饭，怎么样简单省事呢，咱就怎么样做。炒了个青椒里脊肉丝儿，炒了个土豆丝儿，切了一点黄瓜，然后呢又热了一点小筋饼，这对付对付呢又是一餐。这个小筋饼呢收到货了，冰箱冷冻保存，吃的时候带着包装袋上蒸屉蒸8到10分钟，趁热揭开，卷土豆丝、卷肉丝、做韭菜盒子都是挺不错的，吃起来口感也是特别的劲道。小筋饼呢可以卷万物，想卷什么就可以卷什么。链接挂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小黄车了，拍一呢一共到手5袋，每袋20张左右，一共到手大约是100张。想吃小筋饼的姐妹们去拍吧，记得收到货了，冰箱冷冻保存，吃的时候不用解冻，直接上蒸屉蒸8到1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一圈呢我俩跑了13天，总共拉了4票货。前天晚上到山西卸货地了，昨天早上起来后卸完车都已经是中午了，下午呢我俩又去装了一个好装好卸的打包砖，今儿早上7点钟就开始卸车了。这打包砖呢比较好卸，半拉小时我们这一车货呢就卸完了。卸完车了，准备回家休息一天再出发。到家的第一件事呢就是洗洗涮涮，强制这段时间穿着2双鞋呢穿的老脏了，都不露皮了。像这样特别脏的鞋不好清洗的呢，我都是用这个爆炸盐给它浸泡一会儿。这个爆炸盐呢使用起来也特别的简单，刨珠倒点爆炸盐，用热水给它冲一下，然后再搅拌均匀。这个鞋呢怕开胶，然后再兑点凉水，水温摸着热咕嘟就可以了，然后再把这个脏的鞋呢放到里面给它浸泡一会儿，时间允许的情况下多泡会儿，效果会更好。我今天呢是泡了有半个多小时，泡好的鞋用洗刷子一刷，这上面的脏轻松的就掉了。再来对比一下，这一只呢是刷过的，这一只还没有洗呢，这上面呢就明显的可以看出来，真的刷完了这只呢老干净了。这个爆炸盐洗衣服洗鞋都可以用，现在呢还是有活动的，618活动，1年就1次的活动。平常是拍1发4瓶，现在呢是拍1发5瓶，比平常呢是多了1瓶。链接挂在下方小黄车了，想要爆炸盐的姐妹们去囤嘛，1年就1次活动啊。道不尽红尘涉猎，数不完人间恩怨，世世代代都是缘，流着相同的血，喝着相同的水，这条路漫漫又长远。红花这上午起床后，我婆婆就打电话说，今天是端午节了，你俩记得吃点好的。这平常在家里过端午节呢，都是包点饺子，或者是包点大包子。这一趟从家里面出来有10来天了，我这冰箱里面呢，几乎都快吃空了。这上午想包点饺子吧，这冰箱里面也没有啥可做馅料的菜了。这车跑来上午，我看了一上午，这道边上有没有卖菜的。有卖菜的地方呢，这车呢没地儿停。这能停车的地方呢，没有卖菜的。这一上午呢，也没有买着菜。这上午都跑到11点钟了，这肚子呢也有点饿了。我说不行了，咱俩今天还煮点面得了。煮面条呢比较省事，咱这冰箱里面还有2个西红柿，还有点鸡蛋。我俩这午饭商量统一了，找了个路边宽敞的地方停下车，也就开始做饭了。这吃面条呢，我还是喜欢吃自己做的面条。每次做面条呢，都是用的这个丽人的压面条机。做出来的口感也比较好，爽滑劲道。今天做的面条呢，还是老样子，混摊的。再搭配上一个下饭神器萝卜干，这个萝卜干搭配面条、搭配米饭、搭配馒头都特别的下饭，口感脆脆的，有3种口味。链接挂在下方小黄车了，想要吃萝卜干的姐妹们去拍吧。
我俩从云南拉这一片货到广州的时候已经是下午的2点钟了。这边卸货的车还挺多的，一直到晚上的10点钟才该着我们卸车。这卸车排队的时间还挺长的，真正该着卸车的时候，半拉小时这一车货呢就卸完了。卸完车都已经是晚上的11点钟了。出了厂子门口，早来个马路牙这边呢，我俩就睡了一宿。早上睡醒了，强制坐到副驾上，又开始扒拉手机找新的货源了。上一趟从家里面出来时，铺了一个发财树的小床盖，这个小床盖呢颜色也比较耐脏。这一铺呢，我这只铺了8天，这上面呢也没有看出来脏，就是这几天老赶上下雨，我在这车里面呢又做饭，总感觉这个床盖呢潮不拉几的。今儿早上呢就把那个发财树蓝的小床盖撤下来了，又换了个干净的安娜花园的。这些小床盖呢都是锦棉材质的，现在呢一共有13个花型，不起球、不掉色、不缩水，机洗手洗都可以用。90块2米2长4季款的，1年4季都可以用。链接挂在下方小黄车了，还没有拍这款4季款小床盖的姐妹们去拍吧。下凉被和枕套也都是这一个厂家的，也在主页店铺里面。我这跟车就愿意上高速，上了高速呢用水也比较方便了。这我们上午今天呢终于上高速进服务区了。我这头发有5、6天没洗了，这中间呢还带了2天的补发片。补发片上面喷了一点护发精油，这往头上一戴呢，戴了这2天，这头发呢都往头上贴的特别的厉害，这头发看的都不像样子了，这家伙跟那鸡窝似的。这服务区停下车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拿着洗头膏，端着盆，拿着毛巾，往这个洗漱的地方来洗一下头发。这强子的头发也有好几天没有洗了，这看着我来洗头发了，这后边跟着也来洗头发了。哎呦，这头发一洗呢，立马就感觉轻松了好多，这头皮呢都能轻出2两来。头发洗完了，我俩又开始往卸货的地方开始出发了。夏天洗完了头发，这车一走呢，把窗户一打开，我用这个自然风呢，这个头发就吹干了，比吹风机吹的还快呢。我用这个洗头膏呢是天胶牌的洗头膏，洗完了头发的特别的清爽蓬松。是一个套装组合，洗头膏、护发素、沐浴露都有，链接我就挂在视频下方的小黄车了。想要洗头膏的姐妹们去拍吧。在云南趴了2天窝，想找一车回家的货呢，也没有找到合适的，强制订了一车去广州的货。今儿上午呢，我们来到厂子里面开始装车了。这外面呢也是下着蒙蒙细雨，我们装车的地儿是在一个仓棚下面，淋不着雨，还挺好的。这货呢比较好装，吨包的，装货还挺快的。装好车上了高速以后都12点钟了，这也到饭点了，我俩也该吃饭了。这车上还剩了一点面粉，今天车走的胡来小疙瘩面。停下车后，我们今天呢就做点简单省事的西红柿鸡蛋面。论说吃面条，还是自己做的比较好吃，经济实惠。每次我做面条呢，都是用的这个丽人的小型压面条机。这个面条机我已经用1年多了，是丽人厂家生产的，质量呢也可以放心的去使用，质保1年。有5种粗面模式，上面呢还有电量显示，做出的面条特别的爽滑劲道。小型压面机的链接我就挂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小黄车了，想要面条机的姐妹们去拍吧。谁不是为了一家老小拼搏着？谁不是为了柴米油盐低头了？谁不是为了几两碎银奋斗着？谁不是为了事业尊严都丢了？谁不是为了明天能骄傲活着？谁不是为了家人能幸福生活？这我俩来到云南呢，这天呢就开始下雨，卸车那会儿没下雨，还挺好的。卸完车以后，我俩呢就找个路边开始停车。今天呢已经是第2天了，也没有找到合适的货。这从家里边出来时，车上带的吃的也都差不多了。这馒头呢也吃完了，冰箱里面菜还有一点儿。这次出来了忘了带面粉，上一趟跑的车呢面粉剩了一点儿。今天呢看了一下，大概还有3斤的量。3斤面粉的量，蒸馒头我俩呢也就够吃2天。这附近有没有卖面粉的，咱也不知道。今天呢剩这点儿，暂时就不吃了，先留着。我这车里面有点大米，放了2个来月了，也没怎么吃。今天用这个麦饭石的燃气锅，在这个蒸屉上用不锈钢盆蒸点米饭。我这冰箱里面上一次出车时带的里脊肉还剩来一块，今天呢再做一个水煮肉片。菜做好了，最后一步呢，再用这个小型的料理机打点蒜粒。
这个小型多功能的料理机用起来也特别的方便，可以打蒜粒儿，可以打花生碎，也可以打肉馅儿，出门携带呢也比较方便，家里面也可以用。往后这天呢是越来越热了，拌凉菜的时候也就多了，家家户户呢都能用到。链接挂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小黄车了，想要多功能料理机的姐妹们去拍吧，我用的是玻璃款的。这一趟上云南上呢，多少有点后悔了。正好这2天赶上下雨了，这网上呢货也不多，有个货呢也是没有个价格。这强制现在看货，网上直接就订个全国，看着往南走呢，从云南这边出去呢也没有合适的。这我俩的性格，这车上有货一直跑着还行，往这一停一趴窝，这真的呢还有点待不住。关键还是家里花钱的地方太多了，这现在跑车的行情也不好，也挣不了几个子儿。这早上起来，强子就开始打电话，也不知道他打了多少个电话。这一听价格呢，这心呢都半凉半凉的。他说看货找货打电话打的脑袋瓜子疼。这中午边了，这躺到床上又去补觉去了。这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这没有货，咱该吃饭也得吃饭呢。今天中午我用这个7.5厘米加深款的不粘麦饭石锅，烙来点葱油饼，打来一个鸡蛋汤，炒来一个干锅土豆饼，简简单单的一餐又做好了。我用这个麦饭石烙饼的锅，一点都不带粘锅的，煎鱼、煎豆腐、炒菜、蒸馒头、蒸米饭，上蒸下煮都可以。尤其是烙小油饼，烙出来是嘎嘎的好吃。使用的过程中，只要不用钢丝球、铁铲子、力气刮蹭就可以了。里面呢还送一个勺子，还送一个铲子。车里面、家里面都能用，还是一个2用锅，电磁炉、燃气灶都能用。我用的是灰色的28的带蒸屉的，这个上面的蒸屉和咱家小白锅的蒸屉呢正好能混搭着用。链接挂在下方小黄车了，想要的姐妹们去拍吧。我俩在云南修完车了，这2天呢正好这边赶上下雨了，这网上呢一个合适的货都没有。这早上睡醒了，这车篓子晃的就要命，这强子跟他抽风似的。刚才他下去了，这天呢外面有点冷，进来几只苍蝇，怎么也出不去。这拿着毛巾呢在车篓里边就开始呼撩了。他呼撩完了，这个劲儿也使完了，躺到后面呢又开始扒拉手机，开始看货了。我们这做饭车呢得经常没事了得勤打扫卫生，每次打扫卫生呢我都是用的这个陆小白的油污净，往脏的地方或者各个角落给它喷一喷，再用湿的抹布给它带2遍。有时做饭时碰到工作台边上的油点子，熏上去的脏，轻松的就给它搞定了。我用这个陆小白的油污净，今天呢是最后一天活动，原价29.9块，拍1发6瓶，现在是618厂家提前搞活动，每单只加2块，27.9块，另外呢再加赠2瓶，总共到手是8瓶。最后一天活动了，想要油污净的姐妹儿趁着有活动去拍吧。车里面、家里面、厨房重有污的地方都可以用。想要干净呢就得勤打扫卫生，这车里的卫生打扫完了，这看着呢就舒服，这人的心情呢跟着也会好起来。有没有跟我一样的姐妹儿？每次出车呢，都是大包小包的往车上颠，回家呢就又大包小包的往家里面拎。一回到家的第一件事呢，就是把车上的床单、被褥、衣服拿下来洗洗涮涮。夏天到了，这身上呢只要干点活，这动不动呢就爱出汗，还有这个床单被罩呢也感觉潮不拉几的。这个时候呢就要用到这一款爆炸盐，这款爆炸盐呢是汉哲克星，专门为夏天爱出汗量身定做的一款产品。它是我用的一款冷水爆炸盐的升级款，这里面又添加了蛋白酶5效合一，轻凝薄荷味的，洗出的衣服又香又干净，机洗手洗都可以，遇水即化。1桶5斤装19.9块，价格也特别的合适，链接挂在下方小黄车了。想要这款汉哲克星超能粉的家人们去拍吧，母婴都可用，洗出来的衣服也是特别的干净。我俩人结婚17年了，这家里的床单被褥呢都是结婚时候买的。
这我从去年在车上铺了一款小床盖，这质量呢还挺好的，不起球、不掉色、不缩水。这么多年了，也没有给家里添置新的床品。头一段时间，这个小床盖的厂家呢出来一款大床盖，也就是家里大床可以用的。这质量呢是跟小床盖的质量一样。我头一段时间呢拍了一个发财树蓝的，铺的有1个来月了。这次回家呢，我又拍了2个耐脏的色儿，一个豹纹的。这个豹纹呢铺到我睡觉这个房间。我呢其实1年呢也在家里面住不了几天。另外一个花型呢也比较好看，郁金香的，给我婆婆铺到她那个房间了。这个大床盖可以当个床罩围裙来用，2.5米乘以2.5米的，家里的大床呢都可以用。总共有5个颜色，3件套，也可以单独的拍枕套。链接我就挂在视频下方的小黄车了。想要家里的大床盖的姐妹去拍吧，这质量呢是嘎嘎的好。再次握住你的手，说声再见。就在那个下雨的星期天，我送你离开故乡，因为雨我们听不见彼此心里的哀怨。这是笔下一情的晚点，我说出你感觉飘在雨里面。我发现你不见，让我你说。这中午边就到卸货地了，从家里面出来时带的10块钱馒头，这我俩吃的也差不多了。作为一个北方人，从小吃面食长大的，这每一天呢都离不开面食，一天不吃面食呢，总感觉少点啥。今天呢准备蒸点花卷，趁着车走着呢，提前把花卷给蒸出来。正好到卸货地了，我们就有时间停下车吃饭了。我蒸花卷用这个多功能的电阻锅，加深款10厘米的不锈钢内胆的，在我的主页置顶的第1个作品上。在车上我用这款锅做饭的时候最多了，因为它的深度呢比较深。车走着煲粥、煲汤、炒菜、炖肉、蒸馒头，上面蒸米饭都是可以的。我这个上面用了一个2T 啊，这个2T 的话是我主页置顶的第2个作品上卖饭时的28燃气锅上呢。它和小白锅整体呢可以混搭着使用。花卷蒸好了，我们也到卸货地了。停下车后，只有炒了个烧烤料、土豆、火腿，又炒了一个蒜香油麦。饭做好了，前面还有俩车在卸车呢。趁着等着这会儿时间呢，我们俩先把饭给吃了。我用这个多功能的小白锅，链接就挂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小黄车了。收到货可以先试用7天，带运费险。1500瓦的功率，车上有逆变器就可以用，家里面也可以用。想要的姐妹们去拍吧，真的是特别的好用。这一次拉这货跑的路途比较远一点，今天是我俩从河北往云南路上跑的第4天了。这上午又到做饭时间了，我这冰箱里面还有点大骨头，这大骨头还是上一次出车时买的，这都放了有半个月了还没吃呢。今天中午呢把这点骨头给炖了。每次只要炖大骨头或者是排骨，我都是用的这个均味道的黄焖酱，做法也特别的简单，只需要放入1包酱料，别的料什么都不用放。喜欢吃什么配菜再配点配菜就行了，稍微的给它来一点盐。今天的排骨上我又擀了一个小饼，上面呢又拧了几个花卷，简简单单的一锅出，车走着呢就做好了。饭做好了，我们就进服务区也开始炫饭了。黄焖排骨上面的小饼和花卷，吸上这个黄焖酱汁，吃起来呢是特别的香，特别的好吃。黄焖酱的链接我就挂在视频下方的小黄车了，现在呢还是活动款，拍1发10。想要黄焖酱的姐妹们去拍吧。谁不是为了一家老小拼搏着？谁不是为了柴米油盐低头了？谁不是为了几两碎银奋斗着？谁不是为了事业尊严都丢了？谁不是为了明天能骄傲活着？谁不是为了家人能幸福？